父皇，您把皇兄扔到这种死地3年了，儿臣猜他这会儿正缩在破屋里啃树皮的。朕贬他来就为看看他是块扛事的料，还是个败家的昏君。可若皇兄真攒出了点家底，那就拥兵自重。所以朕才亲自来。这路上是什么铺的？陛下，老奴跟着您走了30年的路，没见过这个。进城。那是楼6层，住那么高也不怕掉下来摔死？回贵人，那是殿下盖的楼，里头住着工坊的匠人。殿下说了，这叫什么人才校曲？没马！你说朕什么？不是父皇，我意思是这车没马，他凭什么自己走？这是邪术！贵人说笑了，这是殿下造的牛马车，烧的是石炭，跑得比马快，还不用喂草，咱西周人都抢着过。这些泥腿子的娃在念什么？回皇子是算学，殿下让寻常人家的孩子都进了学堂。看报嘞，冀州新粮亩产翻3倍，翻3倍，粮食还能这么长出来？假的！这一程都是白给父皇看的。这位贵人，俺不识字，可俺骗不了自己肚子。这一炉铁水，朕的工部倾全国之力，1年也炼不出这么多。贵人是看那火铳吧？那叫排枪，殿下亲手定的法子。从前咱冀州被流寇抢，被马匪欺，如今啊，300杆铳一起响，神仙来了也得趴下。父皇，有这支兵在。外地来的没见过世面都这样，我们早都习惯了。再等等，有好东西看。继续前进，装神弄鬼。陛下，陛下，不得了了！慌什么？能有多了不得？没见过世面的东西。老奴活了55年，今天开了眼了，陛下。你嗨呀，这叫电灯，殿下点的。自打有了它，咱冀州的夜里比白天还热闹。对了，殿下这会儿正在阁务院忙呢，听说又在捣鼓个更大的物件，说是弄成了，往后家家户户都能用上这灯。父皇您瞧，那杆子上挂灯笼，大白天点灯，这冀州人是闲得发慌吧？这城的人见了个灯就肯停肯让。停哈停哈，红灯亮着么？快见！红灯停，绿灯行，黄灯亮了等一等。这话娃娃都会背，你咋还往里闯呢？放肆！就凭杆子上一盏灯也敢拦人？这是哪门子规矩？在咱西周，红灯就得停，王子犯法与庶民同罪，这是太子殿下立的规矩。本侯走南闯北，从没听说过过条街还得看灯的。那是你没来过咱冀州，灯红停，灯绿行，一年少撞死多少人，你晓得吗？上月城东2马车抢道，把卖菜的老张头撞翻了。殿下今天就立了这规矩，咱殿下说了，规矩面前没有贵人。你就不怕这车里是个让你惹不起的大人物吗？殿下早说过，在西周规矩最大，甭管你是天王老子一样。好一个规矩最大！太子何在？回贵人，殿下在城外铁厂3日没回了。本侯远道过来，他连个面都不肯露。殿下试车，天王老子来了也一样不见。这到底是什么东西？货车、烧石炭、自个儿炮。殿下说了，这条线铺到京城，朝廷送粮走3月，往后3天就到了。那是殿下，试车要紧，贵人请回。我们等了1个上午。殿下的人只认殿下的令。裴迟，你可知罪？儿臣不知。朝堂之上当众反抗朕，
这就是你的储君之道。朕贬你冀州历练3年，是龙是虫自己争取。儿臣领旨。大宣，崇宁3年，一缕意识的魂落进这副皮囊，这盘死局从今日起，我亲手来破。殿下哎，府库空了，粮仓减了地，流民的一个不剩，冀州是个死地呀！死地，在旁人眼里这是死地，在我眼里是一张还没落笔的白纸。从今日起，开了荒，管饭，管到收秋。贵人，这第3年颗粒无收，中了也是北打呀。裴迟，满京城都当你这辈子完了，可只有我知道，你裴迟从不做亏本的事。满朝文武都盼着我在，就你千里跑来替我撑这个场子。别想多了，我是来给你管账的。倒要看看你拿这片史地想下盘多大的棋。这盘棋，我要让天下提前500年看见光明。地不肥，种啥死啥，先沤肥。杂草、人畜粪、草木灰层层堆积起来，浇水捂上1个月，里头自己会发热腐煮，沤出来的黑肥比清水强10倍。殿下哎，粪就是坑，捂一捂还能捂出金疙瘩来吧？生粪烧根，熟肥养苗，浮起来的全捞掉，空的、坏的，下去种也结不了穗，只留沉底这些，粒粒里面才是好种。再加上盐，水更重，扁种藏不住，一颗都跑不掉。植园梨废牛翻得浅，这曲园梨省力，能深耕1尺。扎得深，才抗旱，才壮。苗不能挤，流出达沟，透风透光，根才长得开，还不招病。殿下，种这么稀，这秋不是糟践好地吗？急死10猪，不如壮养3猪。后面你来数穗子。一样的天，一样的地，就咋差这么多？殿下说的都没有假。这才到哪儿？等收秋，田产翻3倍，到了那时候，你们就不会只是站着干看。从前煮盐，废柴废工，熬一锅死个人，引海水进来，一格一格晒，日头一晒，水走了，盐就留下了。头一格出的粗盐留着，卤水再往下引，一格比一格纯，晒到最后，雪白细盐比官盐还干净。我老贤晒了30年盐，灶上的烟没断过。头一回见，不烧一把火，日头自个儿就把盐给请出来了。这汁熬稠，撇去浮沫，火候到了就是红糖。想要白糖，再用黄泥水淋下去。泥吸走杂色，滤出来的就是雪白的糖霜。又甜又白，我娘哎！这一缸白糖能换回多少匹布，多少斗米呀？猪油、草木灰水一起熬，灰水是碱，碱遇了油就成了皂。切块晾干，去油去泥，比皂角好用10倍。乖乖，俺老汉这几十年都搓不净的老灰，叫这肥皂一搓，唰的就下来了。信州的雪盐有多少我要多少，糖白糖给我留下2车，晚一步就抢没了。裴晨，这账我管了半月，头一回记得不是窟窿，是进项。这死城真叫你给盘活了。这才哪到哪儿？成天靠人挑靠牛拉，太慢了。我要让这条河自己干活。再开条渠引下来，冲上大水轮，轮就转。你这坝要占30亩河滩，征地、安置、工料账我都替你算好了。下盘这么大的棋，总得有人替你看这钱袋。所以说，你来的正是时候。
殿下，把河一拦，不会涨大水，水多了咱都淹死了吧？老人家放心，坝上留了泄水口，自会泄走。殿下连这都算到了，他是水听话，不是水发疯。水轮一转，这根轴带得动冲米、鼓风、打跌。乖乖，没人推没人拉，他自个儿就冲上去了。这个温度，烧得化真正的好铁了。又有新主意啦？有了水力鼓风，炼炭出这世上最好的钢。石炭直接烧，此时多炼不出好铁。风进窑里闷烧，不见明火，走逼杂，剩下烟的就是炭焦。敲炭火旺，耐烧，炉温能再上一截，这才是炼钢的本钱。还是那堆石炭，不见明火闷上一窑，居然脱胎换骨了。矿石、秋炭、石灰，分层水力鼓风，往死里灌。兔子走过渣子，就把铁融透，出来的是水一样的铁。铁水，成河的铁水呀！公布一整年的产量，你几天就生长了。刚够了，这座城就换个样子。听说西周的钢遍地都是，管饭管工钱，俺把破鸡娃娃一家都领来了。四面八方的匠人拖家带口，全奔着你这座城来了。北边迟早会盯上这块肥肉。传令，开火要做，从今天起，造能保命的家伙。火药的根就这3样：消石催火、硫磺提劲、木炭借力、一消二硫三木炭。殿下，这焦土埋得深，掺了泥沙能成吗？生肖不行，下锅煮开，滤了泥沙，晾出白霜，提存过的硝才够劲。轻点，这东西见火就炸，使蛮劲儿是要命的。再压成饼，碾成米粒大的颗粒，颗粒火药比粉末烧得透，炸得猛。炕管最要紧，得拿直心钢棒生钻出一根笔直的膛，水力带钻，慢工出细火，膛壁越直越光，签子打得越远越准。签子配着膛口严丝合缝，火药一炸，这颗签子百步穿甲。铳能打人，炮能轰阵，同样的法子，管子加粗、加厚、加长，架上炮车，装上铁砂签子，一炮下去，糜烂一片。这火炮也给我一并造出来。炸膛了！殿下，这玩意儿邪性，要不咱算了吧？不邪，墙壁太薄，火气憋不住，撑裂的。加厚炕管，药量减30%。放！穿了！3层铁马一冲就穿了！刚才是俺眼珠殿下，你真是神了！500杆铳练成500人的兵，加上这几门炮，足够给来犯的人备一份大礼了。你白天种地，夜里铸造铳，这一仗已经是早早的就等着了。报！北蛮3万铁骑打着血狼旗杀向冀州了！来得正好。3万铁骑啊！咱这刚有活路的城要被踏平了！殿下，地中我寡，听俺一句，带乡亲们走吧！慌什么？他们的弯刀还没见过我的火铳。殿下，赤羽营500将士，火铳上膛，子弹一声令下，上筹列阵，分3排，前开放，最后装填，中排完顶上，轮番无数，让他们的马冲不到这城墙根下。这一战，放心，这是藏地，不是我的。放！前排退，中排上，不要停下！
放！火炮，装射手子，平射！妖术，这是什么妖术？不是妖术，是你们落后了300年。殿下，3万铁骑，咱500人把他们打回去了，赢了，兄弟，咱西周赢了！从今往后，谁还敢欺负咱西周人？这一仗，冀州扬眉吐气了。 500赶冲，装填太慢，要扩军还是光靠工匠一锤一锤打造的太少了。水车也到了头，河水一干，工坊就得停了。得一个不挑地方、不歇气儿的劲儿，替这满城的人干活。什么东西能不歇气儿？用火烧出来的劲儿。烧煤，把罐里的水烧成气。 气憋足了劲儿，推这根活塞，活塞一来一回，带动这根连杆，连杆再带飞轮，飞轮一转，什么机器都能拖。殿下，一罐气气怎能顶得上一架大水车？顶10架，水车看老天脸色，他不用，给煤就转，昼夜不停。磨水、磨人、磨牛，他自个儿就转上来，还转得这般猛。从今往后，这一台铁机器顶得过100个壮汉。布、钢、冲管，产量翻了10倍不止。 从前是作坊，如今才算有了真正的工厂。有了这机器，每根管子都一个模样，管子一样，枪机一样，签子一样，坏了哪个零件，随手换一个就成。把灶冲拆开了，分了工，一道道排下去。我要让冀州像下饺子一样。 一天造出几10杆冲，这道只钻管，那道只装机，下一道只削木托，各干各的，熟能生巧。所有零件按一个模子做，尺寸卡底。这杆的机装那杆上，照样严丝合缝。真换上了，坏一个零件不用扔整杆冲了。一天几10杆，照这势头，你要练出一支冲兵谍军了。这天下谁的拳头硬，谁说话才算算。 可这还不够，传令兵工厂，3班倒日夜不停，产量给我再翻1倍。北境强敌虎视，我等不起。产量翻倍，弟兄们3天没合眼了，火药桶堆得太满太挤，夜里就靠几盏油灯照着，这要见个火星，整座厂都得飞上天啊！我知道，可前线等着枪，再撑些时日，等渡过这关。里面还有人，快救人！可火药是我逼着堆的，工是我逼着赶的。这火不是你点的，又等他那点线，周通提醒过我，是我压下去了，是我催得太急了。这几条命是我欠下的。一男人是为大宣的太平没的，他的孩子大松养大，他爹娘大松养老。 我记着这笔债。从今日起，兵工厂铁规3条，火药分库限量存放，每班只许4个时辰，轮班歇够。但凡有半分险情，停工，先保人。机器是为人造的，不是拿人去喂机器的。还有这要命的黑灯瞎火，我要让这工厂夜里也亮如白昼，再不让一个弟兄死在看不清的黑暗里。不用油，不用火，一拉就亮，亮过白天。天底下还有这种光？ 快了，周通，那几个弟兄是死在看不清的黑暗里。我答应过，要给这天下造一盏不用油、不夺命的光。拿铜线缠成圈，搁在磁石中间，蒸汽机带着它飞转，铜线一圈圈切过磁，里头就生出一股看不见的劲儿，顺着线跑，这股劲儿叫电。看不见摸不着，这能顶啥用？等天黑，你就知道这盏灯能让往后多少人不必再死在黑暗里。
电从丝里挤过去，丝就烧得发亮，这就是电灯。不烫不冒烟，它就这么亮着。这是把日头装进了玻璃里。殿下把黑夜点亮了，在冀州的夜里比白天还亮堂。你说要给冀州一种新的光，你真做到了。殿下，经理又断了西周的尾款，连眼影铁指也一并卡了。他们见西周起来了，要从钱粮上掐死你。城是我建的，兵是我练的，凭什么钱肚子还攥在别人手里？朝廷不给，那我西周自己印。要印钱不难，难的是让人信。一张纸凭什么当银子使？凭它背后压着真东西，印多少钞，库里就压多少银两。百姓拿钞来，随时能换回真银，足兑足换，信用就立住了，绝不多印一张，一多钞就成了废纸。纹路我设了3重，暗记藏在水里，寻常人访不来。对付的规矩，准备的银两，我都替你算死了。这钱印得出，也立得住。有你管着这盘账，我放心。这钞轻便，还随时能换真银，比扛着一袋铜钱方便多了。从今往后，朝廷再断拨款，也卡不住西周的脖子了。钱粮、刀兵、人心，如今都攥在我自己手里。钱有了，货有了，可全靠骡马驮，人力挑。运一趟货半个月，太慢了。我要铺2条铁轨，造一条钢铁的龙，让他拉着千车万货，一日千里，把冀州的手伸到这天下的每一个角落。金刚扎成轨，铺平垫稳，又滑又稳。铁轮压在铁轨上，同样的劲，在土路上拉一车，在铁轨上能拉几10车。这铁路要一直铺到京城去，迟早。跑起来了！这铁笼拉着千斤万斤，自个儿跑起来了。从前送一趟货半个月，如今1日就到。路通了，冀州的货，冀州的兵就能伸到任何地方。这天下有多大，我的手就能伸多远。殿下，冀州的事瞒不住了，经理要派钦差南下查冀州虚实。父皇坐不住了，这钦差是冲你来的。来得正好，我建的这座城本就不怕人看，让他睁大眼睛，好好看个揍。这还是那个流民跑光的死地西周。一天能造这么多虫？钦差若不信，可在此守上1日，亲手数。大人，咱殿下还有更厉害的没拿出来呢。这满城的光哪儿来的？怎会同时亮起这样的光？大人没见过吧？这叫电灯，殿下点的。咱冀州的夜里比白天还热闹。陛下，冀州有高楼，有铁笼，有不灭的灯，有下饺子般的火铳，臣从未见过那样的城。父皇，皇兄私造军械，私铸前朝，收拢人心，这分明是要……朕要亲自去看。 3年前，那里还是个流民跑光的鬼地方，如今该轮到这天下来适应冀州了。报！北蛮
敢举国来犯。这回不是3万，是10万铁骑。狼主吃过上火火器的亏，放出话来，这次要等天黑了再攻。大轩的火铳火炮，夜里看不清，打不准。狼主这老狐狸也学精了，黑夜里咱火器准头大减，10万铁骑趁夜摸上来，确实装硬骨头。他以为躲进黑夜就躲过了我的火器。传令，我要在这黑夜里给他点一盏他这辈子都没见过的灯。10万铁骑，朕倒要看看他这座城到底强到了什么地步。10万铁骑压境，皇兄这回怕是要栽了。父皇就在城里看着，满朝文武也都看着。你把满城的灯全熄了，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？他既然挑了黑夜，那我就把这黑夜变成白天。黑灯瞎火，他的火炮这时候还打得准吗？天一黑，他的火器就是睁眼瞎。儿郎们，趁现在踏平这座城，开灯！他早算到了，连黑夜都被他变成了白天。他挑的夜，我来点灯，开炮。昨让朕看了不灭的灯，今日他竟用那灯把黑夜变成白昼，把10万铁骑困死在光里。放他们逃，他们还会再来。韩岳，率铁甲营衔尾追击，直捣狼亭。粮草、伤药、援军接应，我都备齐了，你只管打，后头有我。3年前这里流民跑光，如今连北蛮都跪在你脚下。这才哪儿到哪儿，后方这副担子亏得有你。废话，你的江山也有我一半。北边打通了，草原的牛羊皮毛，中原的盐糖布铁，都得从冀州过。这条商路就是一条流不尽的财路。殿下，求您让小的在西州落个户，往后这买卖，小的任西州。存银生息，借银低利，本钱不够的，凭货气就能贷。只要你肯在冀州踏实做买卖，钱冀州给你周转。还有这等好事，借了本钱就能开张，这买卖在冀州做的。从前冀州穷得没人来，如今富商挤破头要进来，钱货人都往冀州奔，这座城真活成一片海了。学生屡试不第，听闻冀州唯才是举，求殿下给学生一条出路。人来的越来越多了，粮住活计，这么多人涌进来，光靠人手管不过来了。城越大人越多，光靠几个人管不动一座城了，得有真正能办事的人，不论出身，只看真本事。你是想自己选官？冀州缺能办事的人，即日起开冀州轮才大典，不论门第，不问出身，农工商寒门，凡有真才实学，皆可应考。殿下，自古为官讲的是门第出身，让泥腿子工匠也来考，这岂不乱了规矩？规矩若挡着能人，那就是该改的规矩。不考空谈文章，考算学，考农工，考钱粮，考实务，能给西周办成实事的，才是西周要的官。俺一个打铁的，这辈子竟也有应考做官的一天。中了！学长，一个屡试不归的寒门，竟中了！在西周，出身低不是命，有本事就有出路。我办一份西周报，把西周的新政、新事、新法子一桩桩印出来，让全城识字的、不识字的都知道西周在变天。你这份报一定得过千军万马。那是自然，你打你的天下，我开我的民治，咱俩谁也不输谁。电能顺着铜线跑，一头敲，一头响，把长短信号编成暗码就能传话，千里之外，眨眼就到。隔着千山万旅，敲一敲，话就传过去了。殿下的将令，刚发，这就到了。从前800里加急，要跑2天啊！往后千里之内的军州商情，我坐在西州弹指可知。西周的消息
竟比朕的800里加急还快2天。他坐在西周，这天下的动静，竟比朕知道的还早。有了这电报，我的报，你的令，一日就能传遍治下各城。往后你监视带兵在外，我在冀州，也能跟你日日通信。好，我在前头打仗，你在后头守着。这根线，就当是你我之间断不了的牵挂。就冲从枪口塞药，慢，这后膛枪从后头开膛装弹，一开一填一合，快3倍，握着跑着都能打。有此利器，何愁不胜？粮草军械，我已用电报调度妥当，源源不断送到前线，你只管打。家，我替你守着。等我回来。出声！将开城投降！再打下去，我满城百姓要被他轰成齑粉了！归了冀州，便是冀州的人。我给你们修路、通电、办学、通商，日子只会比从前好。这样的征服者，俺活了一辈子，头回见。队长，南边海面出现一支从未见过的舰队，铁壳包船，船上架炮，正朝我海港逼来。铁壳的船，来路不明，绝非扇贝。北边的仗还没完，南海又起了风，传令南海港加固炮台，严加戒备。我倒要看看他们究竟想做什么。殿下，那舰队绕港游戏3日，铁壳宝船船上加炮，像是在点亮咱们。这是探路的先头，主力还在海内头。路上我天下无敌，可这铁壳舰岸炮够不着，马追不上。要赢，得造能开到海上轰沉他的铁甲舰。造铁甲舰，要工要钱要懂行的人，缺一样都不成。所以急不得，先把人、钱、工学一样样夯到位，家底厚了，铁甲舰才造得出。我有的是时间，把冀州变成他们碰都不敢碰的样子。新梨、良种堆肥的法子，各村都登了册，缺什么衙门补什么。你选的这些人出身泥里，办起事来却比那些世家子弟实在实费。因为这官是他们凭本事挣来的，他们比谁都怕辜负了这条出路。殿下，城里宅院造慢了，新来的10几万人，实在莫措安置啊！城不够住，那就再建一座新城。我要让奔冀州来的每一个人都有屋住，有学上，有病能医。一座专为百姓建的城。街道横平竖直，流出沟渠，流出水道，一排排水泥楼，家家通电，户户有窗。这片建学堂，那片建医馆，都不要钱。盖楼给百姓白住，学堂医馆还不要钱？殿下，这得搭进去多少银子啊？百姓安居，冀州才稳。这钱花得值。俺一个逃荒来的，这辈子竟能住上这样的屋。屋里可还缺什么？娃娃送学堂了没？不缺不缺，不要钱。俺这把老骨头看病，医院也只收个本钱。娃娃念了书，懂了格物，将来就是冀州的工匠，冀州的官。有书念，有病医，有屋住，你这座城真把人当回事儿。殿下，外头的人听说冀州有白住的楼，不要钱的学堂，拖家带口，偷着往咱这儿跑啊！人来的越多，越说明这条路走对了。这么多人里有男有女，男的能种地做工，那女的呢？男子能考，女子为何不能？即日起增设女科，凡有真才实学的女子，皆可应考，皆可为官。荒唐！自古女子无才便是德，让女子做官，成何体统？能给百姓办成实事的，就是好官。这事与男女无关。不考规训女红，考算学，考钱粮，考农工实务，
是骡子是马，凭真本事见分晓。女子也终于有了凭本事说话的一天。柳如，治水之策，满场无人能出其后。西州水司交你执掌。谢殿下，女子也能堂堂正正为这天下办一份事了。是老朽迂腐了。柳大人这份本事，老朽服。你这一道女科放出去的不只是几个女官，是天下女子的一条活路。路开了，就有人赶走。女子能顶半边天，下一步该让她们也能自己挣钱养家了。工坊招女工，织布缫丝做工，凭手艺拿工钱，多劳多得。殿下，俺一个妇道人家，也能进坊挣钱？能，你的手不比谁的笨。这是俺自己挣的钱，头一回，俺也能给娃买肉，给爹抓药了。他们挣的不只是工钱，是腰杆，是底气。好好念，将来像柳大人一样，给爹挣个诰命回来。从前都说女子是赔钱货，在西周，女子能读书，能做官，能挣钱，这风气变了。你编的哪是风气，是无数人看自己的眼光。新政、新事、新法子，光靠口口相传太慢。我要把这报办到家家户户去，再办识字堂，让寻常百姓都能自己读报明事理。枪炮能让人服，报纸能让人懂，这一步比打10座城都重。头版登新政，2版教农技工微法，3版讲治下见闻，让识字的看个明白，不识字的听人念个清楚。俺活了60年，睁眼瞎一辈子，如今俺也能自己读报了。百姓懂了道理，就不易被人哄，被人骗。民智一开，这天下才真正稳了。人、钱、工、学都在往上涨，是时候把造铁甲舰的摊子支起来了。海那头的铁壳舰早晚要来，等他来时，我的铁甲舰得已经能下水迎他。同是大宣的土地，冀州这边日新月异，京城那边还是老样子。冀州变得越快，京城那边就越坐不住。陛下，西周女子为官，庶民议政，坏祖宗法度，乱纲常体统，此风若长，恐动摇国本呐！父皇，儿臣以为此事远不止坏纲常这么简单。皇兄私造军械，私铸钱钞，收拢民心，如今又自立法度，自开科举，冀州上下只知有太子，不知有朝廷。父皇，这是要另立一个天下呀！论本事，他远胜朕，可他越强，这朝廷就越像个摆设。这个儿子，朕究竟该倚重他，还是该防着他？朝堂议论也好，父皇忌惮也罢，冀州的路我自己走。北边的疆土还没拓完，海上的铁甲舰还没下水，在这天下真正看懂西周之前，我要走的路还长着呢。父皇坐不住了，要亲自来看了，那就让他亲眼看个明白。半个时辰，一座铁打的城，半个时辰就没了。这样的那几万禁军，若是换成他们，怕是连半个时辰都撑不过去。先生，利刃开疆，恩泽守土，朕教了一辈子御下之术，竟没看出这两者其实是一码事。这才是江山。朕统御大宣30年，自以为雄才，可今日所见，火炮、铁甲、归心的万民，朕这才明白，朕与你之间隔的不是1-2样兵器，是整整一个时代罢了。回京，
朕得亲口告诉那些老臣，这大选的天，怕是要换了。殿下，宫中密信，父皇要是真传位给他，这京城之大，怕是再没我容身之地了。去，在朝堂上透点口风，就说咱们这位太子心思太大了。父皇要当着满朝文武说的话，我倒想听听。众卿，可知太子这3年做成了什么？3年前，朕斥他锋芒毕露，贬他去那死地冀州，是朕看走了眼。一座死城，他建成雄城；一隅之地，他拓成万里。火炮、铁甲、电报归心的万民，这般本事，朕自愧不如。这万里江山是太子裴禅打下来的，这般本事，朕守城一生也望尘莫及。朕今日把话撂在这儿，大祥的将来是他的，储君之位，谁也别再动半分心思。儿臣谢父皇。这就怕了，一群狗东西！平时收我东西的时候可不是这副嘴脸，金口一开，只要父皇一日未下明诏，这京城天就还没定。二弟，你总以为这天下是算计出来的，可父皇不揭穿你，并非因为父皇老了，而是觉得无趣。这京城的水太深，你若游不动，就别在这儿挣扎了，安分些，回府去吧。往后这亲王的位置还留得住你。皇上既以国事相托，臣便先从细州与心腹之地做起，废科税，免农税，兴农工，办学堂，设医馆，开科举，唯才是举，做出样子，再行天下。先正最重要。不有这样啊！从前顺前会，新政免了农税，俺们种地的总算能喘口气了。新政推行，各地情形不一，报管先行，识字班跟上，让百姓先懂，再行，事半功倍。本宫打下的天下，要靠你一寸寸把它治成西周。你我并肩，这天下治得。殿下，铁甲舰筑堤已成，再有月余，便可下水4行。路上我已无敌手，可海那头的铁壳舰队还在等着我。这铁甲舰要赶在他们大举来汉之前下水。铁壳为身，蒸汽而立，舰炮为牙，这一艘就能抵得过一只木船水师。铁打的船，竟真能浮在海上，还能跑，能轰。有此铁甲舰，纵是海那头的铁壳舰队来了，咱也能与他海上一决。一艘不够，船务扩3倍，铁甲舰给我一艘接一艘的造。是，我要组一支能横扫4海的铁甲水师。陛下，南方深海又见铁壳舰影，这回不是3、2艘，是黑压压一大片啊！他们的主力要来了。
下，海那头是一个叫铁兰的海上强国，举国以海为生，铁甲巨舰数以百计。他们听闻西周富庶，这回是倾国之力，要跨海来抢。百艘铁甲，来得好，正好试试我这新城的水师。铁甲舰为锋，正面迎敌；岸炮为盾，锁死港口。河道里布满水雷，我要让他们这百艘巨舰有来无回。各地兵工厂日夜赶造炮弹军械，电报随时通报海防，前线要什么，后方就供什么。这一战是举冀州倾国之力，你在前头迎敌，我在后头，把整个冀州都变成你的底气。3年前，这里还是流民跑光的死地，如今要替整个天下挡住海上的强敌了。守住这一战，冀州才能真正把手伸进这四海。百艘铁甲，铁兰真是下了血本。他们以为冀州只能守着陆地，今日我便让他们知道，这片海也是冀州的。铁甲舰顶上，咬住他的主力，把他往布了水雷的航道里引。引爆！铁甲舰咬住残部，一艘都别放跑，岸炮锁死退路。这是什么妖阵？我百艘铁甲怎么会败得这么惨？硬了，海上也硬了，咱西周连铁壳大船都打沉了。百艘巨舰未及靠岸，便已尽数葬身火海。这一仗，你比我想象中还要狠。铁林败得彻底，这片海已是你的囊中之物，怎么还皱着眉？守得住，那是没本事杀绝。只要铁林还剩下一口气，他就一定会咬回来。严叔，这世上所谓的退敌，光守着这片海不算赢。我要踏平铁兰，往后这片海兴济。你看，寻常炮弹砸上去只崩个坑，它这壳太厚，炸不穿。这铁壳厚的邪门，咱的炮弹在他身上挠痒痒一样。所以得让炮弹自己能钻进去。弹头用最硬的钢做成尖锥，打出去，先靠这股劲儿钻穿铁甲，钻进去，里头的火药再炸，壳再厚，也从里头开花。先钻后炸，这一下可就要了他的命了。这叫鱼雷，贴着水面射出去，从水线下炸开，船底破了，再厚的壳也得沉。再把舰炮口径加大，打得更远，砸得更狠。三样齐下，什么铁甲舰都是活靶子。刚才火药、工匠我都给军舰备足了，你要造多少，
冀州共多少？光有力气还不够，我要造一支能开过海打到铁兰老家的远洋舰队，让这片海从此姓系。后方军需，我用电报盯着，随舰补舰，绝不断供。目标铁兰，起航！穿甲弹，装填，咬住他的主力，放！他们竟打到我们的海域来了，这仗没法打了呀！上回是他们来犯，这一回该轮到冀州登门了。铁岭的海岸就在眼前了，传令全队，明日拂晓登陆，大口径舰炮覆盖海防炮台，放！发下去，让铁兰知道惹了西周是什么下场！我铁兰纵横四海100年，竟有朝一日被人兵临城下。欺人者终被人欺。今日这一刻，铁兰该记一辈子。铁兰君主愿献城求和，只求西周手下留情，莫要屠城。求和，好啊。不过这和怎么个和法？得按冀州的规矩来。我不要你的城，不图你的民，我要的是开海港，通贸易。铁兰的港口向冀州商场敞开，冀州的货也让铁兰的百姓用上，这就是和。打了败仗，本以为要遭殃，谁知这冀州人反倒给俺们带来了生意和活路。冀州的主子，您给俺们通商修路、教娃念书，俺们愿归冀州。只要铁兰从此不乱，这繁华往后便不仅是在街市，还在各家户里。铁兰一通，这片海的门户就向冀州全开了。海那头还有数不清的国，数不清的财。冀州的商船该扬帆四海了。这四海航道，如今谁见了西周的旗，都得规规矩矩。久闻西周兵威之盛，物产之丰，敝国愿与西周通商结好，永修和睦。通商可以，结好也可以，但有一条，这四海的规矩，从今往后，西周说了算。从陆地霸主到海上霸主，这片海如今真的姓冀了。陆上无敌，海上称雄，冀州的根基如今稳了。殿下，京城急召，陛下龙体抱恙，病势沉重，召您即刻回京。皇上，海上的事暂告一段落了，备船回京。殿下，您可算回来了。陛下自打下了禅位的旨意，身子就一日不如一日，这些天一直念着您的名字。池儿，你回来了，朕等的就是你。父皇，儿臣回来了。3年前，朕忌惮你太强，怕你夺位，怕你成昏君，把你贬去那死地。朕错怪了你一场，这些年是朕一直防着你。建卫江山守的是不出错，你不一样，你是要给这天下开一条朕想都不敢想的新路。这大选的万里江山，千万子民，朕就交到你手上了。
父皇放心，儿臣定让大宣成为这天下最强、最富、百姓最安乐的盛世。好，好，朕信你。传朕旨意，明日金殿，朕要当着满朝文武正式禅位于太子。朕要亲眼看着朕的儿子登上这95之位。朕御及30载，自问守城有余，开拓不足。太子裴炎文成5度，以1城之力拓万里之疆，富甲4海，威加8方。朕意已决，即日禅位于太子，望尔等同心辅佐新君，共开大宣万世盛世。吾皇！吾皇万岁！万岁！万万岁！父皇，您放心，您守了一辈子的江山，儿臣替您守成一个连您都想不到的盛世。父皇尸骨未寒，他便登了基，这皇位凭什么就该是他的？他刚登基，根基未稳，你我若联络几位老臣，在这节骨眼上，未必没有机会。新君推什么新政，坏祖宗法度？只要我们几家联手，联名上奏，煽动朝议，再散播些新政祸国的流言，搅乱人心，他这皇位就坐不安稳。二皇子串联旧臣，密谋散布流言的证据，玄镜司都拿到了，人证、物证、往来密信，一样不缺。他那点小动作，从我登基那天起，就在我眼皮子底下，由着他蹦，蹦得越高，摔得越狠。这些你怎么会？你的每一步我都看着，也就你，当我什么都不知道。念在血脉之情，我留你一个闲散王爷的富贵，但下不为例。再起一心，届时可就由不得念这份情了。谢陛下不杀之恩，臣弟再不敢了。朕在西周3年，行新政，复一方。今日朕要将这新政推行天下，废苛捐，免农税，兴农工，办学堂，设医馆，开科举唯才试举。朕要大宣每一寸土地都活成冀州的样子。陛下，新政虽好，可这天下州县千百，积弊已久，骤然推行，只怕地方阳奉阴违，落不到实处啊！朕知道难，可再难的路，冀州都走通了。谁真心为百姓办事，朕重用；谁敢从中作个欺上瞒下，朕自有法子。免农税，办义学，乡亲们，免农税了！免了农税，新君真免了俺们的农税，这是给俺们种地的一条活路啊！诏书好下，可这天下千百州县，风土不同，积弊不一，要把新政一寸寸落到实处，这是个天大的工程。冀州能从一座死城做起，这天下也能一州一州的变。这桩天大的工程，我想交给你来总领。沈晏殊才略过人，总领天下新政，文教民政之武。臣定不负陛下所托，不负这天下百姓。沈大人这法子高明，百姓先明白了新政的好处，再推行，自然水到渠成，无人抵触。你在前头镇着这满朝文武，我在后头把这天下一州一州的制成细州，咱俩这盘棋下得越来越顺了。早闻大宣复肃强盛，今日一见，这般气象，远胜传闻。
敝国愿与大兄永修和睦，通商互市。久仰大兄火器铁剑电报之神迹，敝国愿献厚礼，求大兄不吝赐教。通商，朕欢迎；互市，朕乐见。至于技艺、民用之术，朕可受。然护国之气，断不外传。好啊！从前那个被嫌弃的死地冀州，如今成了这四海仰望的中心。这还只是开。陛下，如今已有10余国使节渡海而来，皆愿俯首通好，共尊大炫。臣斗胆请奏，可否择吉日行万邦来朝大典，以彰我大炫国威？准，朕要让这四海列国亲眼看看什么是真正的盛世大宣。陛下以百工开盛世，以科技定四海，臣等列国共尊陛下为天公大帝。天公大帝万岁万岁万万岁！这天公二字，朕受了。朕要让四海皆知，百工科技可强国，可富民，可定天下，这便是朕要给这天下立的规矩。我一个屡试不及的寒门，如今竟能效力于天公大帝门下，为这天下办事，这份际遇，我此生不敢忘。四海来朝，万邦共尊，这是何等的荣耀！你却为何还皱着眉？这舆图上朕已知的四海皆已臣服，可朕总觉得，在那目力难及的地方，还藏着一个朕尚未见过的对手。当年你说要给百姓挣一条活路，如今活路有了，可你还在这舆图上寻找对手，裴迟，这天下要的是太平。朕也想停，可只要还有一个对手，这盛世就随时可能毁于一旦。等这天下再没人能掀翻它，朕答应你，刀枪入库，马放大山。大陆另一头竟有这等异动，速报京城800里加急，不用电报。陛下，大陆的另一头有一个庞大帝国，名为戎狄，其国土辽阔数倍于大匈。戎狄上500年，不只有铁骑、火炮、铁甲战，他们一样不缺。虽不及大宣精良，却胜在举国皆兵。更棘手的是其统帅屠烈，此人灭国无数，最善偷师仿造，吃一堑长一贵。今日你赢他一仗，明日他就能把你的招数反手学了去。戎狄带甲100万，远在铁岭北蛮之上。铁岭北蛮不懂火器，只会拿血肉冲朕的炮口。可这戎狄是一头会造枪造剑的猛兽。朕一路走来，对手非蠢即弱，赢得太容易。这一回碰上的是个跟朕一样会动脑子的人，是真的来了。陛下，戎狄势大，远非铁栏可比。这一仗只怕是咱大宣开国以来最硬的一仗。硬仗才显真章，戎狄再强，也是血肉之躯，钢铁之剑。朕这3年攒下的家底，正好拿它来试一试。是。你在想什么？朕从死城走到今日，一度以为这天下再无人能挡朕，可这戎狄让朕明白，这一战输不起。旧枪一次一发太慢，这新枪弹药装进弹仓，能连发数弹，火力顶得上从前去10杆枪。有此连发枪，戎狄铁骑再悍也冲不到咱阵前。屠烈最善仿造，今日他见了连发枪，明日未必造不出。咱真正的本钱，从不在一件利器，在这背后，有一整个日夜不停能造枪造炮造弹的大宣。戎狄见坚兵重，寻常火炮不够看，
把重炮的口径再加大，集群列阵，千炮齐发，可糜烂数十里，任他100万雄师也得灰飞烟灭。有这重炮集群，荣再多的兵也挡不住。炮再狠，也得有炮弹喂它。这一战，打的不是哪一门炮，打的是谁能把军械源源不断的送上前线。记住，咱的命脉是那条把炮弹送到阵前的铁路，它要是断了，咱这千炮万枪顷刻就成了一堆烧火棍。戎里有巨舰1000艘，朕的铁甲舰要造得更大，炮更狠。朕要一支能在海上正面碾碎戎离舰队的无敌水师。连发枪、重炮、铁甲舰，朕这3年攒下的所有家底，这一回全压上去。戎离，你尽管来，已备好了送你的大礼。戎离100万，来得好，朕等的就是这一战。陛下，戎离之众，末将平生未见，这一战的凶险远超以往任何一仗。重炮集群居中，糜烂其主力，连发枪阵2鹰，绞杀其铁骑，铁甲舰队封锁海路，断其水师。重炮发！连发枪阵，2翼绞杀！连发枪重炮，好厉害的火力！可再快的枪，也得有弹药喂。这一波，就当用炮灰把你的底探个清楚。队长，他不是被打退的，他是探够了自己走的。你带3000精骑绕到后方，把那条铁路断了，断了弹药，他那枪炮就是一堆废铁。到那时，我100万大军踏平他。陛下，沈大人电报，炮弹军械正经铁路源源送到，绝不断供。我已探明他的虚实，传令出动真正的王牌，1000艘铁甲巨舰从海上直取他的海港。断了他的弹药，我倒要看看，没了火力的天宫大帝还剩几分本事。陛下，戎离1000艘巨舰正朝海港压来，黑压压一片，望不到边。他把最后的家底压到海上了。好，那就海陆一起，朕全收了。路上，韩越顶住正面，海上才是屠猎真正的杀招。朕亲自去，这条运弹药的铁路，屠猎一定会盯上的，给朕守死了。陛下放心，路上与铁路，末将拼了命也守住。路上守，海上朕来攻。陛下，戎离的箭也裹了铁甲，上了火炮。屠勒这是学了咱的家伙。意料之中，他学得了形，学不了神。传令，结阵迎敌，放他进炮城，用穿甲弹咬死他。陛下，戎离的箭，咱沉他1艘，他贴上来3艘，他在拿命换距离，要把咱拖进乱战啊！他想用人命堆，把朕的火力优势抹平，稳住阵脚，别被他带乱。陛下，不好了！敌方精骑绕到后方，守军拼光了也没挡住，运弹药的铁路被断了，前线的炮弹快接不上了！他真把那条命脉给断了。等着打，穿甲弹集中火力，直打他的旗舰，他的主力，一颗都不许浪费。鱼雷，把最后这些贴水放，打他的船底，给朕撕开一条口子。
他的鱼雷放完了，炮弹也快空了。再凶的猛虎没了牙，也只是只大猫。全军压上，用我荣离的船，把他活活耗死在这片海上。弟兄们，炮弹没了，咱还有这艘船，给陛下撞开一条路。将他！陛下，荣离把压箱底的巨舰全压上来了！哎呀呀一片，是要一口气吃掉咱们啊！敌舰压境，陛下，各舰炮弹全空了。岸上的重炮集群本是咱最后的底牌，可铁路一断，炮弹运不上去，它也成哑炮了呀！没有炮弹的仗，该怎么打？传令，所有受创起火的残舰，浇上火油，撤下弟兄。放空船冲进荣离舰阵当火船，给朕烧！其余各舰扬退，把荣离那群挤成一团的巨舰引入海港口那条窄水道。怕船多进了死地，就是自己挤死自己。铁路断在哪一段？周大将带工匠连夜抢修，其余炮弹不等修通，装快马，装民船，绕道也要送到海港。陛下在前头拿命顶着，这条路拼了命也得给老子接上！炮弹到了，陛下，炮弹接上了！我断了他的弹药，毁了他的火力，他竟用几条火船、一条窄水道，还有这满城拼了命送弹的人，把我打败了。你能学走朕的枪，朕的炮，可这一城肯为朕拼命的人心，你学不走。江涛，还有这一战死去的每一个弟兄，这片海，朕替你们守住了。路上，传朕将令，全军反攻。这一战的血，要让屠烈连本带利还回来。陛下有令，全线反攻，为海上战死的弟兄把屠烈给朕杀回去。挡不住，这铁潮流根本挡不住啊！全军退了！我断了他的弹药，毁了他的火力，本已胜券在握，他却能从死地里生生翻盘，是死战到底，还是开城请降？朕给你一炷香，是降是亡，你自己选。荣离愿献图请降，只求天公大帝念上苍后生之德，饶我残部性命。朕要的从不是杀绝，是让你荣离从此再不敢南望一步。我屠烈灭国无数，最善偷学。你的枪、你的炮、你的剑，我都学了去。可我第一次遇见一个把招之学尽了，也追不上、学不走的对手。败给你，我服。你输的不是枪炮，是你只想着抢，想着战，而朕身后有一城肯为他拼命的人，这你学不走。陛下，荣离乃开国以来最强之敌，此战一胜，咱大宣真正是天下无敌了。无敌不是为了称霸，是为了往后再没人能毁了这天下的太平。陛下，荣离既平，大陆之上再无可与大兄抗衡之国。这万里疆域，
尽归大兄。打天下是为了护天下，仗该打完了，接下来是把这天下真正治好的时候了。从一座死城到横跨大陆的万里江山，3年，你走了别人500年都走不完的路。打下来容易，让这天下的人都过上好日子才难。修路通电，办学通商，荣黎的百姓也是朕的百姓，让他们也活成冀州的样子。打了败仗，本以为要做亡国奴，谁知这位大帝反给俺们修路点灯，教娃念书。这样的天下，俺们认了。归附六国。他在前头打下的疆土，咱们在后头一寸寸变成大宣的样子。四海归一，天下太平，往后再没有仗要打了。仗打完了，真正的大事业才刚开始。朕要把这工业的火种撒遍这天下的每一寸土地，让这万里江山都亮起冀州的光。四海归一，天下太平。即日起，裁撤多余军备，刀枪入库，马放谭山。兵工厂转造民用机械，战舰转户商队海陆。这天下之力，从今往后只用来建设。吾皇圣明，万万岁！止戈为武，与民休息。陛下这份胸心，方是真正的天下共主啊！是啊，陛下圣明。这天下的事，朕都做完了。可朕和你之间，还有一件事没做。什么事？等了3年的事。恭贺陛下，恭贺皇后，帝后并肩，大宣万年。你看这满天下的灯，都在为我们亮着。这盛世江山，从此有了最圆满的归宿。